哇，这丝巾感觉的。对，然后我刚说，哎，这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它这个丝巾的质感很好。然后我拿近看，原来哇，它是一个小夹子。OK， 对，它是小鲨鱼夹夹子，这样子。然后它的边边啊，当然不是大鲨鱼。对，它是小的。OK， 对，小的。然后它这边旁边都还有配那个小珍珠。对，我示范给大家看哦。好，等一下。哇，好看哎！对，我很呢像一条丝巾，在或者是很好看、很有质感的手帕，上面，对，放在马尾上这样子。然后我的夹法是，就是先把马尾绑好之后，我把它夹在上面。OK， 然后所以这样子夹起来是不是也看不到我的那个发身？看不到。对，只是一个大造型这样子。哦，对了解。我拿掉大家就知道了，我其实就只是夹在我的马尾上。然后它因为它是小夹子，是。对，所以就是可以直接在上面这样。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夹法，等一下。好，夹子出现了。然后我夹半头，我们可以直接头发这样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就从这里把它抓过来，我把它夹起来，对，半马尾的意思吗？对，就是有点像公主头的感觉，对，这样子也可以，所以你也可以把它夹在马尾上。或者是像我刚刚这样，那你如果不会这样夹，你就其实也是先绑好，再把它夹上去就可以了。对，我觉得它这一款蛮好看的。其实不会的话，这个东西漂亮，买回去夹在手机上就可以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它因为是一个夹子，你夹在一个什么其他地方也是一个装饰啊，我觉得啦。也像这样有很像制服哦。